我就不明白了，停业整顿，让我们抄这些日子来这吃饭的九川外使的名单，这就是影响酒楼的生意啊！对他有什么好处？这岳侯爷根本就不是来管生意的，分明是受了二少主的指派，冲着六少主来的。岳侯爷并不重要，关键是二少主究竟想做什么？一动不如一静，且忍这一时，以观其变。写得如何呀？有气，还请自行消解。毕竟是嫡长主命我来协管酒楼。这几日往来的外乡客很多呀，一座新川酒楼竟然汇聚如此多的外乡客，像什么话呀？得知会伙计们，等酒楼重开之后，便不再接待外乡客了。侯爷此举怕是不妥吧？这酒楼设立之初，本就是为了让在新川工作的外乡人能有归属感。若是不再接待外乡客，开这酒楼有什么意义？此规矩即日施行，不得有异。侯爷虽奉命协管，但我们是酒楼的东家，有不合理之处，我们说句话还不成了？不同意？那好，你们就不用再管了，回家相夫教子，大家都方便。我户政司人才无数，随便调几个人过来，都能经营好这座酒楼。怕是息事宁人不了了。现在就得想个办法治他。父亲，你们这是要做什么？儿臣斗胆誓死弹劾户政司万乡侯岳侯，他妨碍九川美食会经营，罪行罄竹难书，儿子实在是不能容忍。父亲，户政司确实干涉过多，便是儿臣也不能不管了。二哥派万乡侯监管酒楼，可他真不干人事啊，完全忽略了做九川美食总会的初衷啊！还请父亲收回成命，只要岳侯爷不干涉酒楼经营，儿臣愿做牛做马，誓死效忠新川。就算收回儿臣全部半数家产也成。是了，父亲。哎呀，听起来是有些偏颇，可户政司协理酒楼，也是分内之事啊。六少主求见。宣。主上万安。你也是为老二的事儿来的吧？二哥什么事？二哥怎么了？你不知道吗？二哥是……儿臣是想禀告有关新币一事。这新币虽非九川事务司之事，但是由儿臣提出的方案，也有意向九川流通。这如今户政司缺少人手，九川事务司责无旁贷。哎呀，但是让你插手户政司的事，分责不清。你若是有什么构想，尽管报呈。是，儿臣确有普及新币的想法，请主上过。唐六，你看他为什么不替我说两句啊？难道老二这么搞，对你的夫人、侧夫人就没有影响吗？不是你们哥俩那哄，我就不掺和了吧？再说您那大美食会也没少受嫡长主指点，你怎么还弹劾人家亲舅舅呢？这不合适。你点我，我这是知错就改，善莫大焉，不行吗？行，我这不是来了。这办法好，你是要转移父亲的注意力，真正的正事来了，这酒楼就好办了。你小子可以啊，这么快就把这个奏折写出来了。父亲是父亲，但更是主上，肯定以大局为重。只是这时间短，奏折还是写潦草。挺好。三哥，这岳侯爷只是个幌子，嫡长主是不希望我跟外臣来往。你啊，别再被当枪使了。
就是啊，三哥，我知道你只是气不过府中女眷出走，想在他们面前露脸才去捣乱的，是吗？松手吧，三哥，你太幼稚了。我知道，哎，知道就好，太年轻了。谁年轻？不是你们两个教育我，我是你们三个。哎，你们俩什么时候配合我？主上，小人以为六少主虽奏的是新币的事儿，但说的还是弹劾。你很少插嘴这些。小人知错。起来吧。谢主上。不知道老六是意有所指，不过这次老二属实过了。顾明护政司协管就是让他盯着，别出乱子。哼，他倒好。起初他认为老六会利用颍传拉拢外川，如今看来，也就是老二认为他有此心，故让旁人盯着。都未见他有什么出格之举，宴请的时候也只是谈了一些九川事务司的公务，倒是比老二还可靠一些。主上看来已有打算。侯爷，菜已经备好了。其实，今日宴请侯爷，是想说，不如早日让酒楼开张。一直封馆，原本的客人恐怕会留不住。侯爷受嫡长主之命协管酒楼，若是将好好的铺子弄得关了张，也怕是不合适。上等普洱，侯爷笑纳。其实，侯爷近日的教导，我们都听进去了。只是这酒楼再关下去，怕是我们谁都捞不到好处。侯爷在户政司任职，应该知道我们行商缴纳的税银不少。如若再关门歇客，贵司的亏空多少，侯爷心里应当清楚。为长远计，推行商道，大利民生，这一点侯爷心里明白。如今酒楼已整肃多日，若再关下去，我想主上亦不会乐见。是该开张了。但是本侯有个想法，待得酒楼重新整改之后再行开业。这些日子，你们就在家中想想菜色，不必前来应付了。侯爷，这是我们开的酒楼。正因为是你们开的酒楼。有几个客人是真心实意前来吃饭的啊？这么些个女子在酒楼里头迎来送往，都成什么了？知道外头人都说成什么样了吗？传话的人嘴巴不干净，难道还要怪罪受累之人吗？那外人怎么不盯着别人，专盯你们呢？天天抛头露面，说白念了呀！侯爷明鉴，我们不是不知道流言，是不能在意。只要做事儿，就肯定会有人非议。
如若只在乎他人眼光，那必定一事无成。即便是流言，能有人好奇酒楼是何模样，也算是争取客源。能不能留住顾客，才是我们的本事。老五老六纵容你们，但本侯不能不为新川的脸面着想，就这么定了。岳侯爷，新川主旨意，酒楼不再由户政司监管，可重新开业。主上旨意。新川主是何用意？岳侯爷难道还不清楚？无论是方式改革推行货币，还是让女子外出营生，这都是为了新川的将来。我知道侯爷对女子行商颇有成见，但这酒楼在他们手中经营，却比从前好上数倍。由此看来，你我肩上能担的，他们同样也可以。停业以来，户政司已经损失了1426名市民。侯爷再这么闹下去，这方式改革可如何进行？我身为九川事务司协理，按律可就此事弹劾侯爷刚愎自用，滥怠公务。放肆！你一个小辈，竟敢如此以下犯上！救侯爷息怒，救侯爷息怒。这老六说的不无道理。这段时间，您打着户政司的旗号这么闹，连累的不只是咱们这2家小商铺，外头行商的也跟着受牵连。他们就怕户政司下一个收编的是他们自己，所以父亲才下旨让您别管了。我不管可以，但是你要向我赔礼道歉。我素知你平日里半杯酒都喝不下，但是你这目无尊长之事，总该有些自觉吧？晚辈方才出言不逊，还请见谅。你若真是想向我敬酒，总该要有些诚意吧？我替老六管。岳侯爷在朝上能说得上话，这口气得让他出了，要不然日后隔三差五的找茬更是麻烦。老六心里深知这一点，也不太侯爷，六少主有未疾，喝不得酒，不如我来。是未经允准，擅越你夫君与我谈话，我是可以让内务厅惩戒于你的。岳侯爷大人大量。开业。水来了，侧夫人。多让人心疼啊！其他少主15、16岁的时候啊，主上就会带着他们见客，也算锻炼了酒量。咱
咱们少主呢，爹不疼娘不爱的，所以这酒量也就……侧夫人，咱们少主心里多有数啊，他准是知道今天这酒躲不过去，还不是为了您出头吗？换个耙子。以前这些活都是我干，如今呐，我可就交给您了。啊，那个我去厨房，吩咐他们熬点醒酒汤，以备不时之需。多谢。哎呀。你要是想看球了，你就去看。二哥可以欺负我，但我不会让他欺负你的。你不会让他欺负我。谢谢你，以后我会一直陪在你身边的。这父亲真是昏了头了，竟然如此纵容老六。他那2个女人天天都在酒楼里，他自己也整日在那儿迎来送往的。那儿外圈的人那么多，说没有猫腻，怎么可能？他毕竟是九川事务司的人，与外川来使交往名正言顺。何况父亲早就派人盯过他，也没有治他。正是。这些时日我也发现，主上的人似乎比我们盯得更紧，但是六少主那边确实也没什么把柄啊。原本舅爷步步紧逼，也能让他们知难而退，可是现在老六拿新币的事架着咱们，不好再插手了。舅舅，还请您继续派人盯紧他们。狐狸尾巴总会露出来的。放心，我们绝不会放过任何细节。来，三哥，哎，这肉怎么样？香香啊！苍川的，九川美食会送来了。也是啊，你说三嫂，呀，现在是前三嫂啊，老是给我们家阿静还有李维送好吃的。就这羊肉吃了好几回了，但确实香啊。这羊肉好啊，不膻，这骨头都是软的，不像咱们新川，全是硬骨头。呀，老六啊，你平时不是不吃羊肉吗？怎么跟李薇在一起之后也吃上了？爱屋及乌。哦。哎，这毛肚好啊，你蘸韭菜花吃。前三嫂说的。呀，我看你也有韭菜花啊。有。哎呀，老六啊，你一个不吃韭菜花的人，怎么跟李薇在一起之后也吃上了呢？刚不说了吗？爱屋及乌。哦呀，忘了。这面筋好啊！我们家静最喜欢吃就是面筋，尝尝。那前三嫂跟李薇也爱吃，是，要不得人家能玩到一块儿去，最近也是奋进。我这最近啊，就经常想我们家阿静。你别看我们平时在一起打打闹闹没个正形，只要我跟她一道歉，她一准高兴啊。够了，一口都不让我吃是不是？咱兄弟多久都没坐在一块吃饭了？刚一吃你们就拿话点的我，过分了啊！没那意思，三哥啊，想多了。来，多吃点啊。哎，吃。
哎，不过这话说回来，咱们三个为何许久没在一起吃饭了？啊，我知道，你忘了，三哥最近忙着和九川美食会打擂台，没空啊。干嘛呢？低头认错。还低头认错？我看他就是去洽谈合作。面壁思过。来，咱们吃。诸位，我们九川美食会经历了一段时间的停业整顿，今日重新开业。先推出试吃活动，童叟无欺，1两文银，畅吃九川，特欢迎女宾入内。店内座位有限，大家排好队，先到先吃啊！来，本店欢迎女客，特别为女宾准备了出巧记的燕窝一份。来，大家排好队，排好队，都排好啊！来，这边，燕窝拿好。来，这边，来，里面请，小心。客官，这蘑菇啊一定要烫熟才能吃。能用。这是送您的。这位新川的朋友，一边吃饭一边看书，容易胃疼。那不行，我金樽的童装特别美丽呢。专心吃饭，再一心一意看书，更为有效。慢用。我们金川的可真是努力，唱了一个，这还有一曲呢。还真是劝不住啊。说别人呢，你不也一样？哎，看起来比上次宽敞许多啊！啊，装潢也好了。哎，那个，干嘛呀？这家真好吃哈！猜你谁呀？去！你进来干嘛？出去！哎，那个岳侯也是走了，但咱还是一家人嘛，是吧？我这次来呢，是想虚心的取经，顺便聊一聊合并美食总会的事儿。谁跟你美食总会？出去，走！哎，别，等一下，海棠，让他进来吧，只要不惹事，来的都是客。不过，你必须点够10两银子的菜，吃不了兜着走。兜着走。干杯！把月抢来，谢谢。海棠姐，谢谢，谢谢。我们元一先生的。其他人的月钱我已经发下去了，我把这铜钱和银子都换成了新币，按童子的份例发给大家。这新币很好用的，放在身上也很安全。这店里的生意这么好，我们是不是得开一些新的店铺了？哎，我同意。秋风跟立冬呢，也是我们单川的，我们就商量了一下，可以挑一间单川的厢房里面摆上麻将桌，按时辰收费。日后营收了，还可以开个麻将馆儿。不错啊，秋风的舅舅就是开麻将馆的，他会着呢。而且大家挺爱吃辣的，单川菜卖得特别好。我想美食会的第1家分店就专门做单川菜。好，或许我们真的可以做成女子商会，让新川女子都能出门工作。这个主意好。新川的女子实在是太可怜了，就应该多帮帮像我们这样的人。你们有这个想法，没有那个功法傍身可不行了。日后店开多了，我一个人可保护不过来。我是这样想的，有想学武艺的女子，我可以先免费教她们，剩下的事儿就日后再说呗。能不能先教我一些基础的，能够一拳打倒老三？对，就打他。孙武，好想你啊，好想大家呀！你们有没有想我？想啊！都已经成亲了，怎么还是跟小孩一样？没有办法，像我们这样的仙女啊，都是不会老的。哎，对了。我是想问问大家，我能不能跟着你们学做生意啊？现在宋武不是考上了吗？一整个书坊都交给我管了，但我也不太懂，你们教教我呗。那您就问袁先生愿不愿意收徒弟喽？袁先生，我倒是觉得，如今李薇已经出师了，你可以自己收徒弟了。真的呀？那以后我就是李薇先生。
原因就是你的祖师爷。祖师爷？干嘛？学费啊。你还打人？你怎么还打人？堵上你的腿！啊，所以海棠姐他们平时就住在店里啊？厨娘们也住在一起，等我们挣了钱，就给他们买个大寨子。哎呀，下雨了呀！可店里没有多余的伞。送我。就知道你会来的。实在是担心你。还不让看？你呀。那我们先回去啦。是不是觉得很玉树风铃啊？是玉树临风。走吧，回家。我们送你吧。不用，老五一会儿来接我。你们快走吧。那我们先走啊。走吧。你怎么来了啊？你这身上怎么了？别提了，我今天晚上刚给父亲婚订完，哎呦训了我一顿。我眼看要下雨，来不及套马车，我就想着我跑着来接你。这结果一不小心摔了一跤，把伞也摔坏了。本来不想让你淋雨的，结果你还是淋湿了。来，先拿这个擦一擦。哎呀，真是。转过来点，别淋着了。来，走吧。哦，对了，我们今天商量，我也想自己做点生意。行啊，你有钱吗？你都不问我做什么生意，就不怕赔钱啊？想做就做吧。我想做一个女子武馆，教女子如何保护自己。你怕不怕别人说闲话，说你夫人凶悍？哎呀，往这边来点，别淋着了。闲话嘛，干自己的事儿，让那些傻子说去吧。真的不怕？你想你我都敢娶了，闲话有什么可怕的？啊！哎呦，我又说错了。上官，哎。
你呀，长大1岁了，也该稳重些了。是叶隐先生，来给我，恭贺新喜，谢谢。恭贺新喜，谢谢叶隐先生。下一个，太好了，等等我，曹夫人。对，哎呀，姑娘好，真没意思，吓不着原因，也吓不到你。新年吉祥，红花呀！侧夫人，少主早就准备了，您看这大红包。哎，那我们等着。哎，呀，仨，司总管，哎，这是您的。哎，谢谢。这个呢是郝佳姐姐的，哎，这个就是郝佳姐姐肚子里的孩子的啊，麻烦您托人送过去。哎呀，侧夫人，你想的是真周到啊！但是，这个啊是你的。哎呦，一会儿再拆。啊，少主，这个礼物可是侧夫人亲自给您做的，为了这个，她还专门跑去书房找所有姑娘请教了很久。少主，我们先走吧。哎，侧夫人慢走啊！少主，你想笑就笑嘛！哎呀，都那么熟了，我也不会笑话你。哎呀，哎呦，新鞋！哎呦，我跟您讲啊，过年就是要穿新鞋，试试。哎呀，来，我新，怎么了？哎呀，这侧夫人太算了，安全了，来，走。哎呀，合适啊，合适。哎呀，送鞋。产童风啊！快点，侧夫人。这个吧，这是谁给的啊？严先生。这不是只有夫人才能掌管的对牌吗？郡主这是要把内院完全交给您啊！有纸条。日后进园一切事宜，悉皆交于你手。感觉沉甸甸的。哎，我感觉这个更沉。快拆！对，真的好沉，不会是书吧？应该不是吧？这么小心吗？哦，天啊！是我的！这个男人也太无视、太无聊了吧？这才是好男人呢，直接给您献钱，多实惠！我给您收上，我帮你收，你闻闻味得了，你闻。今年一定会是个好年。又是个暖冬，什么时候能看见下雪？怎么样啊？喜欢吗？我这鹅毛特意放到地窖冰的旁边，更有雪的感觉了。哎呀，没有吗？没事，我再拿一个。等一下，
谢谢你。你这些鹅毛都是从哪儿弄的？啊，这都是内务厅送的。李维他们不是要给郝家送东西吗？我就想着，咱们也做点小孩的衣裤送过去吧。好呀。好。那个，新年顺意，自由自在。好，等我一下。没胃口，你忍一忍，儿子要吃的。他要实在吃不下，就给他换一些呗。没事的，夫人，少主给的妾都爱吃。他们开府还是有好处的，都不回宫吃年夜饭了。今晚，就算让我和父亲母亲吃了顿清静的饭，但到底冷落了你。等你生下儿子，明年赏你一起进宫，用年夜饭。还不如让他独自用膳，图个清静。方如，我不说你，你就不懂得克制。郝家他有孕在身，我理应多陪陪他。你又在这儿夹枪带棒的说些什么呢？明日初一，就让夫人进宫去拜年吧。你身子不爽利，就留在家里歇着。不拜年不好吧？我身子没事，可以出门的。你怎么总是想着出门呢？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你大着肚子就应该在家歇着。而且，明日张神婆出关，我也派人去请，明天正好给你看看。是，妾知道。我吃饱了，想出去走走。坐下。郝家，你不是今天不太高兴吗？以前啊，都是你服侍夫人用膳，今天你让她照顾你一次。啊，少主不用了，让夫人去吧，真的没。侧夫人的姐妹们又送东西进来了，这次啊还有上官郡主的份儿呢。是吗？多谢了。这是上官郡主送来的，这形状是尿布吧？有心了。对了，有侧夫人母家的信，夫人特地安排的，准您和家人通信。您现在有身孕，一定很想家里人。佳儿见字如面，闻讯知如有孕，喜不自胜。唯贵婿夫人允准通信，方有信执笔，千言万语唯思念耳。能书信往来，足见受宠，于心甚慰。务必保重自身，祝好，盼夫。侧夫人怎么了？您看到信不开心吗？不，我很开心，是我母亲写的信。少主，他只关心我腹中的胎儿，但我母亲她让我保重身体。
一个女儿啊，还是个侧室。这2年，不知道她在家自己是怎么过的。侧夫人，侧夫人，您快别哭了，她开始生孩子了。我知道，但我控制不住。我的孩子，他只有我，但我没有，我连自己都保护不好自己。侧夫人，连月来您都郁郁伤怀，本以为您看到信，心情能好些。不然让六侧夫人他们来看看你。不行。女子做生意本就不易，他们日子刚好起来，绝对不可以再去找他们。人人都过得好，只有我这样，不过就是选错路。别抢了，别抢了，别抢了，抢！过年好！嘿。这梅之美是郝家送的吧？他拿了不少来呢，说是回馈咱，让咱可以放在酒楼里卖，也可以自己喝。他信里还说啊，2少主待他不错，他在家里安心养胎，让咱们放心。打过他的人还能感性了不成？咱们都几次下拜帖了，10次有9次都说他见不得人，要安心静养。就见着那几回，明面上看着没什么事儿，但终究不知底细啊。2少主现在在宫中宣称自己将有长子，又到处求偏门招子。他现在满心觊觎子嗣，暂时不会对郝家怎样。我也觉得，郝家姐姐在心里说2少主对她无微不至，不像是撒谎的样子，就是不知道孩子生下来之后又对她如何。静静，郝家姐姐说非常喜欢你和5少主送她尿布。咋了？那是我们做的棉裤。真行，手艺真好。烦了。我刚理过账，最近的酒楼收益还不错，咱们的服装店、麻将馆、武馆的收成也还行。这么看来，女子商会真的可以成气候。到时候如果郝家同意，咱们也拉他一同入伙。好，对。那个，我问个问题啊，他怎么在这儿？他的店倒了，他要把他那铺子转让给咱们。反正我们后面也要做女子商会，需要用的地方还很多。他那家铺子地段还是不错的。我也觉得。3少主，要不请您开个价吧？哎呀，开什么价啊？我就是想跟你们一起开店，若你们答应让我入伙，对面那酒楼我送你们了。你有这么好心？余店有诈？真没有，我发誓。哎，就是你们也知道啊，我之前开那酒楼呢，就是想跟你们赌气，现在也没了生意，我也没有必要耗下去了，不如就送给你们。不过呢，我希望你们能答应我入伙，让我分一杯羹。3少主果然不会做亏本的买卖呢。我们家同意，上官郡主也同意，那就咱们几个商量呗。好，表个态吧，同意他走的，请举手。妈呀！你们也太不客气了，老3，若是你想真心悔过，也不是不行。既然你诚心诚意悔过，我们就不能大发慈悲的放过你。加入我们九川美食会的男子，必被我们挑剔仪容仪表。请吧。少主，坚持一下，坚持住。站直了。
只有对自己够狠，才能加入九川美食会。千万不能对自己松懈，相信自己。从今日起，1粒米都不许吃，明年定能挂住铜钱。谢谢。再写，接着写，挺住，快好了。公狗腰，猿猴臂。眼见对男子本就这般苛刻残酷，你本就是下邳，更要在这精益求精的路上砥砺前行，再创辉煌。腰这么粗，吃1个月青菜肯定能瘦。别气馁啊！你怎么这么简单的动作都做不了啊？不服？服。我就是觉得，我以前对你们确实太过分了。算了，我大人不计小人过，饶你一命。我今年年夜饭我不想进宫吃了，我能跟你们一起吃吗？你们不在的这段时间，我确实太冷清了。可以啊，你做，做不好吃，重做。我学。阴晴秋思，少主，太呛了。烧的是什么东西啊？这叫萱草，也叫意难草。以调灵为意难之兆，都是为了儿子忍一忍。少主，大事不妙，侧夫人怀的是个女儿。什么？你确定吗？千真万确。这孕妇寻萱草，如临今日坠地，就必定生男。可这铃铛，它丝毫没有坠落之意呀。那侧夫人肚子里，她就是个女儿啊。师婆，这孩子还没有生下来呢，你就这么确定吗？老身所断绝对不会有错的。少主用老身多年，他自然知道。这种占卜之术本就是荒谬至极，不能因为你一言而定吧？没用的东西。您是在担心二少主的侧夫人吧？今日又托元英送了拜帖去，被打回来了。他回信总说没事儿，可我总担心他过得不好。侧夫人，苏总管，少主知道您担心郝侧夫人，特命小人来传话，说您呐就直接去二少主府登门拜访，说何夫人叫您来的，他们府上人不敢拦您。那不会添麻烦吧？不会，少主都打点过了。想来何夫人与郝侧夫人也算感同身受，何夫人愿意帮这个忙。那我去准备。小心点啊！慢着点。侧夫人睡了，一看就没睡着。小薇，我可太久没见你了。你这是……哎呀，没事。我就是这孕中嘛，
身子不舒服，很正常。怀了孕都这样吗？我也不知道。你要哭，你便哭出来。要是憋坏了身子，可就不好了。那么多补品吃着，身子也坏不到哪儿去。我怀孕之后啊，赵芳如同意让我跟家里通信了。你看，我母亲给我写这么多信呢，才让我保重好自己的身子。而且少主多少是知道这事儿的，但是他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所以他对我也算还好啦。照顾好自己啊。二少主回来了。嘉儿，你猜怎么着？他怎么来了？少主，李卫难得的来看妾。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你现在需要静养，就不要再见外人了。律明，送客。我先走了。嘉儿，你猜怎么着？张神婆还有妙招，你还能生儿子。怎么不高兴呢？你现在可是双身子，一定要好好休息。快躺下。我陪着你。少主，都刨了半天了，你说再往下刨就刨出龙骨来了，手都要刨坏了。怎么了？不顺利？今日上朝听闻，二哥要给主上添个嫡长孙了，想来是他自己传出的消息。我看他没少在外面整那些歪路子，天天重金求子。当日在酒楼，我们就想让郝家姐姐逃走来着，结果发现她怀了身孕，走也走不了，而少主都动手打她了，还天天把她关在屋子里，说是为郝家好，我看他就是放屁。郝家现在每日哭，哎呦，我真太后悔了，当时就应该让他不管不顾的逃走才对。动手这种事情，有一就有二。若是他真的能走，对他来讲倒是好些。他情绪起伏这么大，要不要请太医？少主啊，您还记得我跟您讲过，何夫人生完您之后也是心绪不佳，啼哭不休，甚至把您送去了下人房间。这会不会二侧夫人和何夫人是？太医我来请。至于怎么送进去，看你了。快去。明白。站住！我府上的菜长得极好，来给你们侧夫人送一些。抱歉，侧夫人有孕，外面的东西一概不敢接，怕是影响了少主的儿子。你是不知道我和郝家姐姐的关系吗？我难道会害她？还请恕罪。这只是些菜，让人进来吧。是夫人的意思，出了什么事儿，让少主找夫人吧。是。这里隐蔽，让同里的人出来吧。这同里确实是有才，但这位是我请来的太医。
快去吧。姐姐，我多问一句，夫人为何愿意帮我们？侧夫人状况不好，夫人知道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会有损孩子的。夫人很喜欢孩子，却一直怀不上。侧夫人有了，她心里虽是在意，但也希望母子平安。替我多谢夫人。这些果子都有籽儿，你多吃些，后边一定能生个大胖小子。少主，妾其实不喜吃酸。不，你喜欢吃。行了，你好好休息吧。等你生完儿子，你想去哪里，我就带你去哪里。记得把这些都吃了。是。曹夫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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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何大姐姐，曹薇，你怎么来了？你怎么了？快坐下，我带太医来了。没事吧？这才几天，怎么变成这样子了？那日，张婶婆断定侧夫人怀的是女儿，少主很不高兴。但到底孩子未出世，便还有想头，少主便总是让张神婆送些祈求男胎的法宝香火过来。侧夫人心里烦，又不敢说，便总是自己哭。侧夫人这是孕中气郁，许多夫人受孕之后都会气血瘀滞，心思郁结，久而久之就成了这气郁之症了。这屋子太过闭塞，还燃着香，人肯定是不适的。平日里孕妇还是需要多出去走动，保持心情的愉悦。像这样整日的闷着，怕是不妥啊。有了太医了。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仰仗他人鼻息的日子是我自己选的，今天这样也是我的报应，但我的孩子不能。二少主，他知道他没有残忍，但他不得不装下去，在他父亲眼皮子底下如履薄冰，战战兢兢。难道我的孩子以后也要这样吗？而且他跟我一样是庶出，日子这么难，我可以跪着活，但是他不能。我当初想助我跑出去，我觉得我可以开始新生活，没想到，现如今，我可能这辈子都要在这座囚楼里。是不是只有倚老卖老，才能接受这一切？宝贝，不是。爸不是啊，
今日召集大家来，是想讨论郝家离府一事。带他离府，送他出城都不难，问题是后续的安置。郝家失踪，二少主一定会怀疑到我们头上。若他来问话，我和李薇会应付过去。但若他派人去找，季川、李薇家首当其冲，所以还需要有人提供备选的地点，保证郝家的安全。本不想连累大家，可金川元婴家中，也不方便行动，所以恳请大家援手。若大家有不愿的，行了，都什么时候了，还说这种话？若那老二查出什么端倪，那就说是我的主意啊。这样吧，郝家的盘缠我出了，我也出。要我说啊，干脆就咱4个都出了得了，谁怕老二啊？就是，虽然我觉得咱们不会死啊，但是万一，那大不了咱们来生再做姐妹呗。说得对。大家要知道，此事凶险，如若有人被拖下水，那郝家姐姐反而会更难受。我负责办妥此事，大家请尽量的保全自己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这种事儿我怎么能袖手旁观？被丹川的百姓知道了，不得笑话我一辈子？来，这个是思思准备的盘缠和干粮，我在里面放了丹川的令牌。季川若是不安全呢，就让郝家姐姐直接去丹川宫，我姐姐肯定会替我们兜着的。别担心，银川啊，大部分田庄都是我们家的，都能让郝家姐姐住着。狡兔3窟，银川很大，找也要找好久呢。多谢大家，此事就这么定了。苏珊说：“你找我。”你先坐下吧。我想放郝家姐姐走，她太可怜了。加入二少主府之后，我眼睁睁地看着她从一个明朗的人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，我没有办法坐视不管。那你想清楚了？段四方有攻击的秀女是大事儿，二少主肯定不会善罢甘休的。我不能连累你，你能不能写封休书给我，先把自己撇清？对不起，我实在是没有办法了。兔死狐悲，除了我们，没有人能救他了。你想做什么就去做，但这种话不要再说了。谢谢你，我只是觉得你一个人已经很难了。如果再因为我出什么事儿，我会内疚死的。
的都不用怕，有我在。我走的这么不管不顾的，你们不会有事吧？别担心了，车上还有人等着呢。佳儿，娘，佳儿啊，娘，你怎么来了？娘一收到你的信啊，就紧赶慢赶的跑过来了，还好赶得上送你一程。哎呀，娘，对不起，我原本想在这二少主府立足，好好过日子，可是。姨娘从家里带了车夫来，人很可靠，你就放心吧。回济川路上的东西，我都已经准备好了，先去我家避避风头，等风头过了再说。小薇，不知道怎么感谢你，大恩大德。不谢不谢，只要你以后过得开开心心的就好。哪怕是为了孩子呢。这个孩子我已经想好了，他的乳名就叫长乐。意思是长久的平安喜乐。等他出生之后，认你做义母可好？好，我一定当好这个义母。只是你自己要更爱自己一些，不然怎么有能力去爱其他人呢？这天大地大的，你一定会活得逍遥又自在。别哭啊！去吧。走。姨娘。哎呀，娘，这一路过来辛苦了，来，喝点水。怎么了，娘？佳儿啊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你这一离开，以后的日子可怎么过呀？自打你嫁给二少主之后，这贴补娘家的可都是二少主给的赏赐啊。可是你这一走，你以后拿什么傍身呢？娘，这个你放心吧。李薇他们现在做生意做得很大，风生水起的，我以后可以跟他们一起做。哎呀，娘怎么可能不担心啊？你跟李薇她不一样，李文碧只有一个妻子，她又那么的疼爱李薇。你自己也说过，这李薇的夫君啊，对她是很好的。她要是出了什么事儿，她夫君有的是人帮她兜底。可是，咱们娘俩可什么都没有啊。娘的意思是希望我回去。娘怎么能不希望你好啊？可是你这一走，二少主要是问我要人，我跟你爹可怎么办呢？信川少主雷霆之怒，燕川主要是拿你爹开刀，那我们全家可就没法活了。所以千里迢迢的跑过来，不是为了送我离开。那你给我写那么多信，让我保重身体，你是想利用我？娘怎么能是利用你呢？家里这么多的庶姐妹，娘费了多少心思才把你送来新川。
好在你也争气，这遇上了二少主，还怀了他的骨血。这好不容易到了这一日，你该保重自己才对。佳儿啊，娘知道，二少主他对你不好，娘也心疼。可是有他护着咱们，咱娘俩才算是有人撑腰啊。唉，这女人一辈子也就这样了。这夫君就是我们的东家，这跟东家讨饭吃啊，总是很难的。忍忍吧，娘这后半辈子可就指望你了呀。少主，慌慌张张成何体统？你在干什么？侧夫人呢？侧夫人，侧夫人的人呢？吕明，妾给少主沏茶去了。听下人说，少主忙于政务，夜里忧思少眠，妾沏了安神茶给少主。好茶，你有身孕在身，竟还惦念着我。这些事情嘛，让下面的人去办就好了。妾总想着为少主做些什么才能安心。前阵子，妾让少主不开心了，妾是害怕这肚子里的孩子不能让少主满意。但少主放心，妾今后定将好好将养身子，听取张神婆的叮嘱，努力为少主生下长子。你呀，要是总能这么听话就好了。我也不能久留，过几日我再来看你。恭送少主。好茶。侧夫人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夫人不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让你走了吗？我母亲说的对，我一个女人带着孩子，根本活不下去。况且我一介残躯，为什么要连累你呀？我跑了，少主震怒，夫人是能保得了你，但也免不了不柔之苦。我没跑，大家也就都安然无恙了。即使我日后生下的是个女儿，我想少主也会念在往日的情分上，照拂一二吧。我母亲把我教养成今天的模样，我却也只能做金丝雀、笼中鸟，哪有什么独自生活的能力？我和二少主一样，没有什么区别。他依靠着夫人的母家嫡出的身份，我连累着李卫他们和你们。我
们都是无能的人，只有将死在这宅子里，才是我最终的归宿。郝家姐姐托我还给你，说是谢谢你。是我犯傻了，原以为他母亲是来帮他的，结果听律明给我们传话的意思，反倒是被自己的母亲推了一把。郝家姐姐的母亲可能只是想郝家姐姐可以嫁入高门，庇佑他们全家人。这是个什么母亲啊？自己的女儿已经过得这么不幸了，她还强逼她忍下来。郝家与咱不同，说穿了，大家也算是在后代中成长，自有底气。但郝家是靠着察言观色活到现在，这过程里，他又经历了多少人心易变、翻脸无情，所以，他根本不敢去做自己想做的事儿。郝家姐姐从来都没有可以一直拖着他，不让他跌下去的家人。事情已经这样了，从今以后，咱们就是他的家人，咱们拖着他。去请稳婆了，马上就来了啊！我不想生了，太疼了。稳婆来了，稳婆来了。胎位不正，侧夫人她是孕期补得太厉害，孩子太大了，恐怕会有些麻烦。那怎么办呀？最好去请个太医扎针止疼。太医？我这就去找夫人，求少主帮侧夫人请太医。好，快去换盆热水。尹征仗着自己是九川事务司协理，要在九川境内推行新币，竟肆无忌惮地将手伸到我户政司来了。父亲还三不五时地赞许他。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让你尽快找到他的把柄。二哥，你别生气，我也实在没有办法。他经手的公务都办得妥帖，即便掺和了新币的事儿，也都过了父亲的明路，算不得僭越。尹征心机深重，谨小慎微。我手底下那么多双眼睛盯着他，可也都找不出来他的错处。没有错处，你就不会制造一些什么错处吗？这半年来，父亲一直不满你我，觉得尹征更为进取。二哥，此计贸然动作，恐怕不是良机啊！少主，少主，侧夫人要生了。这夫人生孩子，你找我做什么？侧夫人疼得厉害，没力气了，这生不下来。稳婆说最好给侧夫人找个太医扎上2针，兴许能够止疼。这妇人生孩子有不疼的吗？扎针之术焉知是否会伤及到胎儿？你让他忍一忍。是。等等，倘若当真生的是男孩，即刻来报。是。夫人，少主不允施针止疼，侧夫人状况越来越差了，我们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郝家，你给我打起精神，不许放弃！夫人留步！你们侧夫人都快生了，再不进去她会没命的！快让开！嫡长主有令，任何人不得入内。你们知道我们是谁吗？是谁都一样。嫡长主说了，今日谁都不能进去。给我起开！夫人，我要是死了，孩子你能不能？不能！你给我听好了，你要是敢死在我家，让我沾上了晦气，那我就折磨死你的孩子，不会让他好好长大的。所以你必须给我活着，才能盯着我，明白吗？夫人，实在不行，生不下来。你先别慌，
徐太医现在过不来，你知不知道他身上哪些穴位是止疼的？你现在给他布置，必须让他有力气把这个孩子给生下来。小人知道是知道，可是二少主不让。够了！你要知道，在这个府上，我可是唯一的女主人，就算郝家的命，那也是我来管的。别犹豫了，下针。好。夫人，冒犯了。夫人，快啊！我看到孩子头了。郝家，你记着，今天无论是你还是孩子，一个都不许死。夫人。有力！这天都黑了，怎么还是没消息啊？生了，生了！侧夫人生了个女儿，太好了！郝家觉得怎么样？侧夫人没事儿，母女平安。母女平安就好。二位，请先回去吧。少主今日心情不佳，是绝不肯让人入府的。侧夫人那边有夫人照应着，不会有事的。啊，那劳烦您把这个平安符带给郝家姐姐吧。刚出生的时候，他一直都哭个不停，这会儿就已经睡着了，一点都不闹了。你看，这一点都不像我，更像他父亲。没事的，就让他多跟我们在一起，时间久了，等他长大了之后，就一定会摆脱老二那些恶习的影响，对吧？从今往后，我再也不想见到那个男人。为他生孩子，我连命差点都丢。他连十指疼针都不肯。知道是女儿后，他更是没了人影。我连一支婢女都不如。有没有想好？给这个宝宝取个什么名字呢？小字长乐，名好月。侧夫人，要是少主知道这孩子名叫尹好月，带着您母家的姓氏，怕是会不高兴。不叫尹好月，就叫好月。侧夫人，孩子哭了好久了，您可能还是得给他喂点。你别过来！你把他抱出去吧，我不想见他。侧夫人，不然您还是再试试吧。姑娘哭了太久了，太可怜了点。抱他出去！我照顾不了他，我连我自己都照顾不了，我照顾不了他，我什么都给不了
他，你抱他出去吧，我求你了。娘亲照顾你啊，都已经好几晚没睡了，让娘亲多睡一会儿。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。少主，来了。听人说，这郝家整日啼哭，下人们纷纷议论，说他是中邪了。我看不如把他安置到偏殿居住，以免疯癫失仪。少主，郝家刚生产完，不便移动。我意已决。我们府上这朝中权贵经常往来，倘若他中邪的消息传了出去，我这颜面还要不要？少主不是向来都信奉张神婆吗？今日还将她请到府上，为何不让她来给郝家断断，是否真的中了邪，再来做决定？郝家最近梦中惊悸，迎风落泪，而且背痛欲呕，我看她应该是病了，应该请太医来看看。行了，他诓我诓了这么久，后来呢？不是还是空欢喜一场？我们休他赶他出府已是万幸，还要怎么做？这孩子怎么整日哭个不停啊？爱我惜子，着人将这孩子送到宫中去，由嬷嬷抚养，免得吵我。少主，这可是你的亲生女儿啊！你也知道，宫中抚养嬷嬷，他们不会很尽心呢。六少主少时过得如何，你也是亲眼所见的，怎么可以让自己的孩子重蹈覆辙呢？一个女儿而已，从前那2个庶出的不也是一样的处置？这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要为父亲生一位让他高兴的长孙。你去外边多觅一些良家子儿，悄悄抬进府来，不可声张。少主，你是要在这个时候往府上招新人？这个府上我说了算，你只要听命做事就行了。少主要新人也就罢了，不过还请不要把郝家的女儿送走。实在不行，你可以把她记在我的名下。这么多年我也无所出，我一定可以尽心尽力地将其抚养长大。等未来，可以让她作为嫡长女，风光出嫁。嫡长女，你就别在这儿痴人说梦了。也怎么会有我的孩子呢？少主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，你出去吧。请侧夫人进足反思，不得擅出。
我这么多年没有孩子，真的是因为张神婆今日来了一趟，又拿这些给了少主房里的人，油菜籽、生地、当归、川芎，这些给夫人用的土方法都查不太出来。小人之前在厨房盯了那么久，也没个所以然。问题是出现在水房了，他们把这些煮了水，给夫人泡茶用。夫人，夫人，明明就是苦的，为什么我就没有喝出来呢？初入府上时，他听说我是代川来的，喜欢喝家里的绿茶。他说要从树上摘取露水来为我泡茶。从那以后，我每天喝的茶都是他找下人准备好了的。他还说，喝茶的时候要给我加点蜂蜜，因为新川的人都是这样喝茶的。后来我才知道，新川人喝茶根本就不加蜂蜜，可是我却以为他只是希望我喝的茶能够有一点甜，所以才想了这一招来哄我。原来真的就是哄着我。夫人，没错，一开始我是想做一个好的夫人，我只想帮他打理好外头的一切。他不希望我总往外面跑，我也听他的，就一直在这个宅子里守着。他想纳妾入府，我都忍了。那只是因为我真的喜欢他，我是真的喜欢他，真的喜欢到连我自己都快没有了。只有这个家，只有这个家所有的鸡毛蒜皮，我竟然还相信了。是我不能为少主生孩子，原来这都不是真的。夫人，你不能再……夫人，这汤茶原本是这么的甜，可是为什么是苦的？那么苦。
说你不关心郝家呢，一听他生完孩子之后状态更差了，你跑得比谁都快。站住！干什么呀？不认识我呀？我和我夫人来，你们也来？让开！哎，别拉倒！这不是你不能这样。把刀收起来。抱歉，吴少主、吴少夫人。怎么了？少主不允许任何人入府探视侧夫人，但夫人知道是您二位，便让小人偷偷的出来说一声。凭什么呀？那可是刚给他生完孩子的女人，她是不是人了？行，先说正事。敢问姐姐，这个郝家现在怎么样了？侧夫人被关了禁闭。啊？她先是日夜啼哭，甚至害怕，不敢见孩子。其实这个现象，小人在乡野中也见过。那种重邪女子本来很爱自己的孩子，可生产过后一夜之间想要杀孩子的，抱着孩子自尽的都有。夫人也想请人来瞧瞧，但少主不肯。六侧夫人求见。何夫人，嫡长主将他的侧夫人郝家关了起来，我实在是不敢去求见川夫人，就只好来求您了。嫡长主非我所出，他的内事，我更无从智慧。我明白，是我僭越了。只是我不知道，这后宫之中，除了您，还有谁能帮我了？嫡长主薄待于他本就撑不下去。在计划逃出府的时候，又发现自己怀了身孕。嫡长主一心想要个儿子，他却又偏偏生下个女儿，加上产后气郁，这样下去。只怕他，你倒是挺关心他。家里人教我，与人为友，不再登高视谄媚，不再跌重视羞首。郝家姐姐身后无人，若是连我都袖手旁观的话，他就真的走投无路了。求夫人了！你起来，先回去吧。夫人，我累了，想歇会儿。夫人还是喜欢六少主这位侧室的。或许吧。这孩子有一颗赤诚之心。想当初我生尹征时，尚未及笄，如果能有一个像他这样的人，我也不至于。那您打算帮他吗？其实倒也不麻烦，无非就是求求主上。川夫人那边就算再不满，顶多挤兑我2句。我只是想到，我产后一直气郁，亏欠了孩子，也失了宠。与我要好的夫人，不曾关心一句。其实我不怪他们，只是人生在世，谁不会遇到难事？谁不想有人施以援手？
如果所有人都不愿意多担一点点的麻烦，那人情就更淡漠了。是。太医说了，见不到真人，只能开一些疏肝解郁的药。可怎么办啊？你不进去吗？你刚才说要去太医院，是故意让我一个人去见你母亲的吧？我以为他看不见我，会好说话一些，但看来还是想错了。回头再想想办法吧。母亲刚生完我时，好像也总是哭，尤其年少的时候，看我就像看仇人一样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就是我的问题吧。嬴政，或许当年的何夫人也和郝家姐姐一样，是病了呢。真的，这不是你的问题。女子生产之后，很容易情绪不稳，就会得气郁之症。病得重了，有时候看见自己的孩子，都觉得痛苦万分。夫人心里肯定也不想这么对你，她只是病了，没有办法控制自己。这不能怪她，但更不能怪你。这不是你的错。少主、侧夫人，何夫人有令，稍后会令文嬷嬷亲去一趟嫡长主府，想来见她如见何夫人，嫡长主就不能再闭门谢客了。文嬷嬷怎么突然来了？还带了他们几个人？小的也不清楚，但文嬷嬷便代表了何夫人，也不能驳了她的面子。参见嫡长主，小人受命于何夫人，要过来问一句话。自侧夫人郝家生产以来，嫡长主一直将其居在房中，这像什么话？何夫人有所不知啊，自郝家生产以来，身体尚未恢复，我便让她好好休养身体。是，但眼下流言已传到了宫里，还请嫡长主让郝家出来见见。好啊，阿宝，去请侧夫人出来见见。是。郝家姐姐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样啊？我没事，一切安好，你们不用担心。说有人胁迫你，你也不用害怕。实在不行，就先到我们府上住。郡主这话什么意思？郝家是久川卓选入我府中的，没有我应允，他不能擅自离府。郡主方才所言，有蔑视我新川之嫌。原因岂改，只是郝家郡主，郡主不要担心，我真的没事，这不是好好的吗？
你们以后自己要好好照顾自己。我也不想再麻烦你们了，也不要再来看我。你刚才配合的不错，你这温顺的样子，还真是招人喜欢。这段时日你辛苦了，好好休养。我再来看你的。少主不必来了，少主去忙少主自己的事吧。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只不过我不想再对一个令我作呕的人摇尾乞怜罢了。少主关着我，打我，羞辱我，在我身上寻求掌控感，不就是因为你在朝堂上有心无力吗？仰仗着父亲转瞬即逝的宠爱，仰赖着肛门出身的嫡妻，寄希望于未出世的儿子，外强中干，不过如此。你真的以为你给邢专主生出长孙来，你就能保住你现在的地位吗？里里外外穿的、戴的、吃的、用的，全都是我赏的。你燕川的母家一无所有，没有我，你连狗都不如。你放开我！听到实话，你生气了。我就是喜欢看你生气的样子。你知道我当初为什么看上你吗？因为你和赵芳如不同，你一无所有，你只能养我辟邪。你呀，一辈子都只能待在这个院子里，靠我偶尔的怜悯度日。你知道的，即便是我，也得要看主上的眼光才能过活。我都只能带着镣铐活下去。你呢？你一个蝼蚁都不如的人，有什么资格去祈求尊严和脸面呢？我还会来看你的，但是记着，下次我见到你的时候，尾巴摇得好看一点。侧夫人怎么了？没事。你带着孩子去找夫人，跟她说，请夫人照顾。我累了，想休息，你不必进来了。
你看我现在一切安好，真的不用担心。你们以后自己要好好照顾自己。我也不想再麻烦你们了，也不要再来看我。是不是只有一了百了，才能结束这一切？怎么了？侧夫人，这马不吃残疾不走了。我预感很不好，云英，郝家姐姐有些不对劲，不是很不对劲，我得回去看看。你去找一下尹正。好。渴望一份温热，种下一场因果，旧的欢愉片刻。生吞无尽苦涩，写下一曲挽歌，不堪芳华蹉跎，更楼还长，这一生要如何爱过？如秋色，如花果，一刹那凋落，却沉默。却执着，越做一只飞蛾向烈火。我既然来武功，那我就要选九川最厉害的新川。既然来了新川，不就得找一个发展前景最好的东家，那不就是嫡长主吗？你呀，一辈子都只能待在这个院子里，靠我偶尔的怜悯度日。那个曾经的我，走过多少坎坷，看尽人心曲折。你要怎么能不希望你好啊？可是你这一走，二少主要是问我要人，我跟你爹可怎么办呢？信川少主雷霆之怒，燕川主要是拿你爹开刀，那我们全家可就没法活了。我希望以后的日子里，每天都能看到父亲的笑容。郝家姐姐，你再等等我。后院是平静而又祥和的，等我们白发苍苍的时候，两个人还能一起去后院晒太阳。站住！不准进！你们让我进去，让我进去见见郝家。侧夫人，你进去了。让我进去吧。不行，把剑放下。让他来人了，侧夫人自尽了。郝家，这。后事吧。什么准备后事啊？怎么就要准备后事了？您不能这么随便看两眼
就让我们准备后事啊！您扎针、做汤药都可以的。不行，我们不能准备后事。下官医术不精，侧夫人落水太久，几乎没了脉息，还是不成了。您再看看，太医，您再看看嘛。不行，我们就多找几个太医来，找好多太医来。您救救他！哎，陆大夫人，您给我请，容我想想，容我想想。徐太医可能有办法，他曾经救醒过一个闭气多时之人，只是他身份特殊，恐怕难以请动啊。徐太医，晦气！刚生完孩子就给我整这出，人都丢尽了，要死怎么不死外面去？少主，积点口意吧。李维，怎么样？嫡长主，请求您大发慈悲，去宫里请徐太医救治郝小姐姐。徐太医，你知道徐太医是谁吗？徐太医是主上御用的太医。这深更半夜让我去找徐太医，万一让人揣测我想私自知道主上的病情，官司下来谁负责任啊？你不去，我自己去。你给我站住！你疯了！去把他给我追回来，惹上是非，咱们俩都有麻烦。去！赵芳如，站住！主上今日头风发作，服了药休息了，几位恐怕不能进去。情况危急，您就让我们进去见一下主上吧。能不能先请徐太医前去医治，人命关天？这徐太医是主上御用，外调出去的话会很麻烦，还请刘少主见谅。麻烦梁总管通融一下，之后我们自会向主上禀明，一切都与总管无关。哎呀，今日真的不行，几位再想想其他办法。哎呀，不是，到底出什么事儿了呀？元英听消息过来，说郝家出事儿了，我得去宫里请太医去救他。不是，你这哪儿去请啊？你这就要闯宫啊！我们有这么多了。哎呀，不行啊！干嘛呀？你是丹川的郡主啊，你擅闯新川宫，罪过更大。我进去，你干什么？你去啊？你会使这杆枪吗？松开！你千万别冲动啊！徐大爷，是不是？啥眼神？我认不出来。哎，武少主，合适，武少主，合适。人命关天，我找徐太医救人。没有主上命令，不得入境呀！我会跟主上解释的。徐太医，谁呀？哎，我徐太医，我武少主，少主，哎呀，徐太医，您为何？徐太医，你赶紧跟我去救人。不是救谁呀？救谁不是救我的这手了？可不行呀！没有主上的命令，下官万万不敢擅离太医院。怎么这么迂腐？我明日我向父亲我好好解释解释，行不行？你先跟我去救人呢。咱使不得，少主，让不让？少主，你现在不让我们走，我就当场让太医医我。少主，快跟我走！退！少主，往后退！别逼我！退后！往后退，离我远点！都别逼我！快退后！哎呀，武少主，万万不可呀！这个人犯上啊！人命关天，我管不了那么多，我今天必须带他走！快让开！滚！上车！让开！快！杨总，现在赶紧把人送回去，这事儿还能睁眼得过去啊！一旦让徐太医跟外人接触了，这打探主上病情的罪名可就洗不清了呀！我们会在辰时前把人送回来，还请梁总管通融。哎呀，刘少主，去换个热的来。夫人，我把孩子带过来了，给我。夫人，这是做什么？我必须得让郝家听到这个孩子的哭声，让他知道，这个世界上还有一个孩子在等着他醒过来。他不能死，他必须醒过来。站住！让开！不让开，我血溅当场，我喷你们一脸！让开！
把徐太医给我送回宫去。是，我看你们谁敢！今天郝家的命我们就定了。少主，太医我们已经带来了，你就行行好，让我们进去救救郝家姐姐吧。你弄清楚，郝家是我的，他的生死我说了算，跟你们这些外人何干？他不是你的误解，他是个人呐。他是个人？他算是什么人？他费尽心思跑到我的面前，我给过他机会啊，如今却想要死在我的府上，徒增晦气。他不是想死吗？让他去死呀！你无耻！贱人！退下！扔！快去！数次砸碎！你好大的胆子！不怕我禀明父亲了？想要接人长短，得先清楚自己做过什么吧。二哥这么多年在护城寺是如何阅历的，我一清二楚。好自为之。太医，他怎么样啊？都进去这么久了，怎么还不出来？没事儿，咱们再等等。都怪我，要是平日里再多关心他一些，他就不会这样了。不怪你，怎么会怪你呢？千错万错，都是尹松的错。这药也关了，针也下了，怎么都没见他有任何反应呢？能做的我都做了，眼下只能看侧夫人的命数了。若能行转来，便能活下去；若是不能啊，侧夫人，侧夫人，不许哭！你家侧夫人还没死呢。郝家，你给我听着，今天你必须给我醒过来，否则等你孩子长大了之后，我就告诉他，你是自愿嫁给他爹做侧夫人的。你生下他之后，你就跟野男人跑了，不要他了。郝家，你若不在，等他长大了，我就让他跟着老二净学那些不好的。如果到了年纪，我就让老二就把他当作筹码，随便找一个人嫁了，就和你我一样，遇人不淑，凄风苦雨的过一辈子。如若他跟我哭，我就和他说：“你活该。谁让你生母不要你的？谁让你生母主动放弃的？”郝家，你听到了吗？你听到了吗？你要真的听到了都无所谓的话，那行，那你去死好了。但是如若你真的有一丝不想放弃，一丝替你孩子考虑的话，我拜托你睁开眼睛说句话好吗？郝家，你听到了吗？你就睁开眼睛说句话，郝家，郝家。夫人，
太医。你怎么只会这一招啊？你说什么？他刚才是不是说话了？郝家，你刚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啊？我说，你怎么只会这一招啊？太好了，侧夫人醒了，侧夫人终于醒了。侧夫人。太医怎么样了？诸位请放心，侧夫人醒了，眼下性命无虞。哎呀，太好了！不好，不救不救啊！那我们可以进去看看他吗？我听说你们做了那么多，我对不起你们。只要你能活着，我们做多少都没关系。你之前一直不开心，那是因为你病了。以后把身子养好，只有你自己才是最珍贵的，知道吗？以后遇到任何问题，一定要跟我们讲。对啊，我们大家都在呢，干嘛总是一个人硬撑着呀？人活着就会有希望，人死了就什么都没有。以后这种傻事不准再做。